中国强调的是自己的边界安全和经济安全、国家主权安全。中国强调的是自己的边界安全和经济安全。China emphasizes its own border security and economic security in the sovereignty and security of the country. Good morning, everybody. Today I make a speech in morning wish. Yes. 我今天 上午啊，刚才在出去呢，做了一个实地的一个观察，就是看天象。看到这里呢，东萧萧兮易水寒呐、啊，这个壮士一去不复还，这个做了这么一个小小的那个推测。那么我们想呢，现在呢，我想到的还是中美两个国家的这个如何来处理这个未来的这些我们遇到的一些棘手的问题。中国现在派出了那个专门的使节来谈这个中美的贸易摩擦问题，还有一些现在存在的一些彼此调整一些彼此之间的互相的不协调的一些认识问题。但是通过这些现象呢，我们看到了美国呢和中国呢的高层呢正在以积极的态度妥善的寻求彼此能够互相达成一致的一个谅解。那么主要的是在什么问题呢？一个是经济安全，一个是边界安全。美国的经济安全，他是觉得美国的在和中美贸易这个合作过程当中，这个交往过程当中，美国吃了亏了。这个呢是有点片面的，是站在美国自己这一方面去利益去考虑的时候呢，那会有这样的想法。为什么呢？因为呢，每个人都抱着一个吃亏的态度，这个问题呢才能解决。实际上呢，你在这方面啊有优势，你就觉得吃了亏了；你在那方面呢，你的不足呢，别人，比如说中国方面有优势。那中国也觉得他吃了亏呢，中国为什么不讲呢？因为这个事情呢，还是考虑到中美之间的合作的最大利益化，怎么能够使这个利益能够达到最大化？这是国家的一种那个判断和智慧。那么强调的，我们强调的是国家的边界安全、经贸安全，还有一个是国家主权的安全。这里我刚才说了，大家的中国的也好，美国也好，纵观世界，天下熙熙，皆为利来，天下攘攘，皆为利往。大家都有一个这个就是说秘而不宣的一种秘，就是心理，就是说美国强调以美国利益为优先，中国当然有考虑中国本身的利益优先，各国都在考虑，因为在都有各国的自己本身的利益，都在考虑自己本身的利益的最大化。我们说台湾也要考虑台湾的利益最大化，台湾什么利益最大化呢？对吧？他认为拉美、美日、抗中是利益最大化，实际结果怎么样呢？实践是检验真理的唯一标准，时间也是一个见证人。那么我们看到了，对吧？台湾的今天水深火热的下场，对吧？我们也看到了台湾，就是前天吧，昨天这个李登辉、陈水扁正在搞那个搞在公众场合呢宣传的公投，独立台独公投、独立公投，这样的相当就是说把蔡英文呢。再往前面推一下，就让蔡英文走到这个台独公投这一步，就是干脆就跟中国闹分裂。
这对台湾来讲是灾难呢还是好事呢？所以说作为我们来讲，就是身在美国，提醒美国政府要能够认清这种台湾这种现象到底是一种是一种好事呢还是一种坏事，是对美国有好处呢还是对中国有好处呢，还是对台湾人民有好处。我们在这里想要诉说的一个利益，诉说的一个重点，就是美国为了一个核心利益，就是为了发展生产力，解放生产力，解放生产关系。中国当然也是毫不例外，中国也是做这个，它中国特色社会主义的道理千条万绪，归根到底就是一句话，发展生产力，把人民生活搞上去，这种这个解消除这个贫富差距，那么呢使人民呢更加团结在这个在一个大家庭当中啊。那么这种情况呢阻碍中美关系发展的关键因素就是台湾问题。台湾问题是隔在中国和美国政府和台湾和美国人民之间的就是中国和美国这个人民之间的一种人为的障碍。这个障碍的产生由来已久那么很大一部分是由于我们对法律的无知，对法律观念的淡薄，也就是说从总体来说，不但是我们作为两个大国的领导人对法律的认识程度，还有对法律执行的程度认识不足，那台湾人民就更不要说了。因为呢他是在这个天网恢恢疏而不漏，他是在很多所有台湾的很多当这个领导人都是学法律，是知法犯法，是怎么样的利用法律来达到自己的利益最大化。我们不否定这个原因，这个利益驱动，这个利益驱动呢，但是你必须得有一个底线，这个底线就是联合国的宪章和联合国26届2758号决议文，这个底线规定了这个国家主权的归属，这个主权这个规定了什么是国家的一个权利的意志，而不是由单方面大陆和台湾的任何单方面的人民和政府来决定的，这是由国际法来决定的。那么国内法又决定了什么呢？决定了你的人民的你的 people， 就决定了你的人民的法定的权利。这个权利你不是中国人就不享有这样的权利，这国民所有制嘛。你看Republic of China 这个 Constitution 它那个上面的写的人民的主权是什么，是中国人才国民才有具有的这样的权利，在中国的土地上才具有这样的权利。你不是中国人又不承认你是在中国的土地上，你就不具有这样的权利。我想美国人也懂得这个道理，对吧？国家是属于我自己的法定的人民的，不属于其他人民的，对吧？你在美国的土地上你声张中国的主权，那就没有意义，对吧？就像你在一个外来人，你跑到别人家里去指手画脚去，这个东西就是不合常理，不合法理，不合天理人情所以说呢，我们说这你的边界就超过了，你越过了自己的边界，那就不是你的权利，你没有这样的权利，那你就是你就是侵犯别人的人权，侵犯别人的主权。同样
我们说为什么说中国在解决啊中美之间的贸易问题，还有边界问题，还有国家主权问题时候，会遇到了很多啊不尽人意的障碍和冲突呢？那么就是因为在于我们这个在法治观念上呢不强，因为我们都承认自己是一个法治，宣称自己是一个法治的国家，而不是哪一个人说了算的国家。李登辉他要想说台独，他为什么他在上任的时候他就台湾人民没有通过呢？不同意呢？陈水扁为什么说啊台独不可能，就是不可能呢？马英九为什么说他要说不同不独不武呢？蔡英文为什么说啊台湾是个主权国家啊，台湾生有2300万人民来决定，那符合不符合 Republic of China 的这个 Constitution 啊，这个宪法之上哪一条符合呀？我们想作为美国，作为一个世界的一个引领者，一个法治在二战战后秩序的制定者，我们首先要有一个冷静的头脑，我们不是站在一个国家，站在美国经营的，今天站在美国这个角度上，明天站在美国的那个利益的角度上来看问题，要有一致性，啊，要有延续性，是吧？要有这个法律的这个尊严，对吧？概念，你不能偷梁换柱去做一个解释，那样的自己你还有什么言而无信？你美国的威信和领导力是从哪来呢？对吧？那么这样呢，我们就来讲，今天呢，啊，今天为什么台湾要到这个提出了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对吧？啊，要独立公投，为什么说我们说要搞清楚，在你独立公投之前，我们要作为美国也好，作为中国人也好，要想到你第一个这个问题从何而来解决，如何来认识这个问题，首先要搞清楚台湾问题的性质和定位。为什么说中美三个联合公报的核心问题是台湾问题？为什么美国一个中国的政策的核心问题是承认联合国2758号决议文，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代表中国的唯一合法政府，这是一个大前提。大前提就是必要条件，就是每一届美国政府的合法性必须要尊重这一个既定的法律的严肃性，就是承认2758号文件的合法性、代表性、国际的权威性，啊，那么承认了这一个，下面的问题就是台湾问题是什么呢？这叫小前提。台湾问题归属于啊 Republic of China 这个 Constitution 下的一个省的问题、地方问题，就是在现行的中华民国宪法的台湾地区的问题。就国家尚未统一前，台湾人民啊的问题啊。至于第二步是定位台湾问题现实的演变，因为社会啊，就是社会都在不断的发展和变化。台湾现在呢，在台湾这种台独化，从李登辉起，彭金元的教育去中国化以后，现在台湾社会发生了社会异化，就称称子，对吧？这种异化现象是在一种错误的误导下形成的而发展起来，这种形成的基础就是认为台湾人不是中国人，不是中国的一部分，台湾不是中国的一部分，
这个问题是台湾台独的一个核心，一个核心的概念。台湾人不是中国人，这是一个台独的一个基本的概念。这个理念是误导台湾人民走向社会陷阱，走向社会这个战争、生灵涂炭的一个是障眼法遮羞布，一个迷魂汤、迷魂药，对吧？那么它的正面效应呢，就是说现在呢，它利用了这个东西呢，组成了一个新的一个这个台湾的伪政权，使台湾的这些人民呢受到这个骗取的这个选票。台湾的这个选举这个民选啊，这个很奇怪。我们说这个社会的民，很多人都说民主啊是万能的，是吧？这个什么都用民主来决定，大多数人的这个决定就是正确的。过去是皇帝少数人决定是错误的，那么大多数人的决定往往是错误的。我们看到了文化大革命这种轰轰烈烈的这种群众运动，哪有什么正确可言啊？今天打倒这个，明天打倒那个，所有的人都被打倒，没有一个正确的。那真理到底在哪？左边呢？右边？这行左是右，右边那个是？台湾现在就是文化大革命，对吧？国民党打倒民进党，民进党打倒国民党，然后中间党也立不起来。现在立几个柯文哲，还有亲民党一个宋楚瑜，这些都通通被打倒，就没有一个能够立住脚。这样的群众运动就像是一个布朗运动，对吧？无头苍蝇。什么是最后的一个民主运动呢？实际上，最终民主要归结于法律。在美国，这种民主和自由啊，三大权利啊，四大自由啊，都是归结在美国这个宪法的体制下。而台湾呢，归没归结在这个现行宪法的体制下呢？没有。首先，中华民国宪法，它是对于中华民国人确立的。台湾人是不是中国人？你不是中国人，你在台湾就没有立锥之地。这是一个正面效应，这是法律给予台湾人民一个忠告。它的负面效应是什么？这些执法者，这些政客，就偏偏是知法犯法。他说台湾人就不是中国人，中华民国人就不是中国人，那奇怪了。中华民国1912年在这个辛亥革命成功推翻满清政府，他怎么能叫做不是中国人呢？国际上1945年承认中华民国，他是代表中国，他是在当时的中国的政治符号，他怎么不是中国人？1945年10月25日那个根据那个波茨坦协议和开罗宣言，那个日本把这个澎湖列岛和台湾本岛交还给中华民国，交还给中国人，他怎么不是中国人呢？所以说这个问题都是自己那些政客呀，瞒天过海，自欺欺人，就像陈水扁在那搞319那个忽悠大家那个自己给自己这个自编自演的一个闹剧一样，就像他在那个选举的时候搞一个装神弄鬼这是一样忽悠大家。这种本事放大了，从李登辉开始到陈水扁再到蔡英文，都有这套变戏法的本事，叫做戏法人人会变，各有奥妙不同。现在保外就医说什么尿失禁，结果呢，台湾人就跑到
跑到昨天就跑到这里，现在是台独到公投，啊，决定改变台湾的命运。这种人，你说他是病人还是疯子呢？怎么去定义他呢？台湾人没给一个定义，啊，这阿扁是个贪污犯。但是这种贪污犯给了所有的，他的钱给了民进党每个人都清单，判他得了大头，现在还不交出来，他的很多案子没有审完啊。这样一个犯人在台湾还是个英雄，啊，那么历史将来会做个结论的，对吧？他到底是人是鬼，到底人不要人，鬼都害怕，对吧？台湾就是这样的一个人鬼未了情，人鬼情未了的一个人啊，得道不入，失道反入。现在反正民意不来，今天忽悠过来，明天忽悠，台湾的民意就告诉我们，台湾的政治是多么的荒唐，对吧？这种民主是多么的啊不可复制，大陆绝不可以走台湾民主这条道路。这种教训给台湾、给大陆人呢，十三亿人看得是清清楚楚。这种民主是不是中国人所需要的？中国社会发展不需要台湾这种民主，台湾愿意这么要搞，那么可以允许他去搞，让台湾人自己去认识台湾人的这种社会的这种现象啊。我们想啊，一个判断和一个决策是合理的、可行的，就必须是合法的。合乎时代发展需要的，我们今天跟美国来政府 White House 和这个 Congress 来谈这个问题，就是说我们首先要考虑你做出来这个决策，包括你台湾旅行法，还有一个这个台湾这个最近这个台湾这个那什么一些法律吧，你看看决策的需要，你看看这个，你做出决策和判断来，你看看是不是合理的、可行的、符合你三个联合公报和一个中国的政策，台湾关系法也好，不符合2758号决议，联合国的2758号决议，因为这是全世界绝大多数国家通过的决议啊。另外，你符不符合中华民国宪法，一个中国的宪法？也符不符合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宪法，尊不尊重这个 One Nation under Constitution of Republic of China and Independent 啊，也不是 Independent，Individual 啊 ，with Liberty and Justice for all， 对吧？这个是美国需要考虑你的政策的连贯性、可行性。符合这个自身目的啊，你不是说是符合台湾利益就可以了，你还要符合大陆的利益，对吧？符合宪法，你美国的宪法啊，你这个三个联合公报啊是可行的。第二种情况下，你是这个政策如果是符合中国利益啊，也符合不符合台湾利益的话，啊，中国大陆利益部分还又符合美国利益的呢，那在可行度，那么就要打共识。如果要是只符合台湾利益的啊，既得利益的，而不符合大陆利益的，又不符合美国人民这个一个中国政策的，那你是不是可行？第三个，我们要寻找制定一个既符合大陆中国大陆利益，又符合台湾人民最大利益，又符合美国利益的，这才是可行的。那什么样子才是可行的呢？我们就追求这样整合的原理。我们继续说一千道一万，在这里给美国政府提出建议来，就是要遵循一个，要从多方面去，就从这个我刚才说的这个四五个方面啊，到底是符合哪个利益？既符合中国大陆利益，又符合台湾人民利益，又符合美国利益，又符合印度国家这个对于一个中国政策利益，又符合日本的对于对华关一个中国政策利益，又符合澳大利亚啊
这样子我们就最完美的。能不能找到呢一个共同的点呢，最大利益的啊公约数呢，我们想啊这个利益是可以找到的。这就是依照国际法2758条的规定啊，给中国两岸人民、台湾人民和大陆人民一个确定的、明确的，不要模糊，不要不确定，不要今天改明天就换的一个答复，一个目的。那么我想台湾的中国人就真正站起来了，就是说那些不愿意做天皇皇奴啊的中国人就在台湾就站起来了。要不要来宣示这个权利呢？肯定需要。大陆为什么以前没有做，而往往就只考虑到经济利益，我只要有一个这个恩惠，这个施恩啊，这个给美台湾人这个优惠政策啊，那个国民待遇就能解决防止台独问题吗？这个只是治标不治本的问题。我们都是这个事件的经过。2008年我到台湾去，还有这个在这之前，1974年我给毛泽东写信，就是把中国的国民经济搞上去，要搞这个企业里要搞这个技术培训这个改革啊，要把那个解放生产关系、解放生产力啊，这些都是为了做这个基本功。基本功就是为了国家的统一，为了四个现代化，一个目的。边际效应就是你解决台湾问题，你国家不强大，你怎么能解决台湾问题？啊，毛泽东听取了这样的一个意见，但是后来又人家反过，就盛邦他们这些又搞不，就在这个问题上呢，啊，因为是唯生产利润，其实我们就是生产力是解放生产力是国家政治谈政治的基础，美国也是这样的，你没有国家没有综合实力啊，没有生产力。就是生产力人这个劳动素质呢不够，不适应这个现代生产力的素质啊，发展的综合素质，那你这个国家就没有什么啊领导力和引领世界这个能力。现在中国现在就逐渐的赶上来了，中国现在具有这样能力了。中国为什么不行使国家主权的能力呢？为什么不再落实2758号决议呢？这就是我提出来向中国新一届政府，向这即将召开的人大和政协两会提出了一个问题。因为法律规定你这个啊国家主席有这个执行这个推动国家统一的权利啊，那你落实国际法的2758号决议啊，你为什么不去执行呢？不执行就变成了台独的啊姑息养奸，就变成了台独的养料了。这个就是现在说有权利就有责任，有责任就必须要有行动。以前空谈和平统一、护国啊，实干收回主权，这是兴邦。为什么要我提出三步走的步骤呢？有理有利有节。首先，收回这太平岛和龟山岛、绿岛，这个呢就把我们的边界安全，中国的边界就安全了，就是。我刚才就说到就是边界安全和国家主权安全，还有这个 border security 啊，就是。China emphasizes its own border security and economic security in the sovereignty and security of.中国强调的是自己的边界安全和经济安全，国家主权安全。对，我用这段录音清晰地告诉美国白宫，中国需要是边界安全。中国的边界安全就是台湾这个边界啊，这个中间里面就把台湾包括在中心，这个我们需要这个安全。边界安全，也是宣示国家主权的安全，啊，也是经济安全。这是属于我们的经济，也属于我们的国家的社会安全领域。
Social Security 啊，这也是我们的国家主权安全。这一点，也许很多对台办的人他不，我们只是说讲这个除善不能以为政，我就讲了，这个中国的孟子说的话，除善你公私仁义，你不能够，你不是个政治家。除法不能以自行，你光有法律你不去行动，那叫空谈，那不，这法律他不能够自己去行使法律，谁去落实法律，就是要执法人、执法者，谁是执法者，那么就是国家机器了。你没有国家机器到达这个那个到达这个到达南边，到达太平岛，你就到不了，那就没有国家的主权。你国家的你中华人民共和国，你代表那个中国的这个形式主权的形式，你没有到了龟山岛，没有到了绿岛，你就没有中华人民共和国代表中国的或者代表中华民国的国家主权的形象。这是很明显的嘛，军队就是一个国家主权的形象，对吧？为什么我们说避其锋芒，击其斗灰呢？那些城市呢，上兵伐谋，其次伐交，啊，其下攻城，其次伐兵，其下攻城，啊，这个呢，自古之兵非好战，不审视则宽严节目。你去打那个城市，肯定会生灵涂炭。我们何必去中国人去打中国人，那么多的中国人？但是我去收复太平岛和收复龟山岛，那些是不毛之地。我收复它，我为什么要待在那儿呢？这就像老戴啊，永久礁啊，这个永兴岛这样的，打了一个钉子。这叫你比如说视网膜脱落，你这个激光打点就把这个点给收容起来了，这叫有限，数学上讲这叫有限元啊，样条函数这种，这是你的帮的，就是帮的 security 你这个边界这种。美国需不需要边界？第一岛链不是它的边界，你的边界就在夏威夷啊，关岛，你让它关岛链，你也有帮的。这个边界是你的安全的一个安全考量的，你把边界伸到别人家里了，那就不安全了，对吧？那你自己，人家随时可以在人家的火力射程之内，你就不安全。但是你非得要说到那里，我可以敞篷这自由去走，那你就试一试。你在那里啊，你在那里叫班门弄斧，对吧？你要是用航空母舰在那儿耀武扬威的，你要是再像过去那个炮舰政策，像那个鸦片战争时期，现在的中国已经不是以前的中国。所以说，这种呢，面临着这种局面呢，啊，就是很重要的。我们知道，中国跟大陆呢，还总认为有这么一个幼稚的想法，就是认为台湾问题是中国的内政。不需要美国介入，我认为啊，这个其次发酵，美国是解决台湾问题一个重要的因素，所以我的观点是，因为我站在美国这个立场，我是希望美国能够介入这个，介入不是说主要来介入，他要遏制，像就是引导、疏导中国人用和平的方法解决这个问题。革命的方法去落实二七五八号决议，该不该落实？我作为美国，如果川普的话，我当然希望美国、中国能够强有力的去落实二七五八号决议，因为这是国际法给你的，是美国也认同的，日本认同，澳大利亚认同，印度认同，苏联、俄罗斯也认同，台湾也认同，他没有办法理由反抗这个二七五八号决议。你认同了，为什么不去执行呢？我就是很纳闷这个问题，你是国家没有能力啊，国家主权力量不够啊，还是怎么样？不够也要。现在来讲，作为我们养兵千日用兵一时，就要把兵用在刀刃上，就要去解决这个问题。避其锋芒，击其斗灰，
他不要的地方我们就守，这样的首先伤亡的人少，要符合台湾人民的利益，符合大陆人民的利益，符合美国的利益，符合全世界各国人民的利益，也显示出中国人民的智慧。第二个，谁要是主张这是台湾人的不是中国人的，那你要去督导，那么就有一个对抗，这个时候打叫做有限的战争，这个打或者这个冲动是必要的，这个是敌我矛盾，因为是中国人守这个岛，那么同时又是你是外国人来侵略这个岛，你不是中国人，你来夺取这个岛，那我就要就地消灭。敌不犯我，我不犯人；你敌若犯我，我必犯人，对吧？这样子我的损失也小，我的界敌我分明啊，谁是我们的敌人，谁是我们的朋友，一眼就发现了。战争就考验了这个人民，也锻炼了人民，对吧？这个问题就符合中国大陆人民的希望，也符合台湾人民的利益。中国人民就从此就站起来了，因为在选举当中，在2018年的选举当中，泾渭就分明了，你是中国你是台湾中国人，你就有选举权；你不是中国台湾人 ，OK， 你没有选举权。你就在这里的，你就不是真正的堂堂正正的台湾的选民，不合法选民，你合法选民就必须你是成为你是自己是中国人，一条弯内线就是弯内线就够了，这一条界限就把很多人就筛掉了，筛选掉了，所以你的就是正气就上来了。在台湾缺的是什么？就是堂堂正正的正气，作为堂堂正正的一个台湾中国人的正气，你没有正气，歪风邪气，像李登辉、陈水扁这样的狗皮倒灶的那这些不抓死虎脸的这些骗子，招摇撞骗、招摇过市，台湾哪有什么？就是说，言而无信，不知其狗，台湾人民就一片混乱。所以说，在水深火热当中，那是情怀。你要想救把台湾人民救出苦海。就必须首先树立一个法治秩序，什么法治秩序？Republic of China 的 Constitution 的法治秩序。你没有你不承认你是中国人，你就不具备这样的选民资格，你在台湾就没有立锥之地。这就是正面教育，对吧？得道者多助，失道者寡助。一下子，台湾朋友选举来讲也好，这个将来做事也好，一下子。这新的路就走出来了，什么马英九也好，洪秀柱也好，还有这些所有的这些朋友，我的马上这些朋友都站起来了。这个台湾中国人在台湾站起来之日，就是两岸和平统一之时。得民心者得天下，这才是作为世界大国的责任和担当，也是。美国人民需要支持中国人民的，或者支持台湾中国人民站起来的一个天经地义的理由。我今天就讲到这里，讲多了之后，大家呢？